T-14去哪儿了？为什么不敢进入乌俄战场？乌俄战争打到现在，全世界都在等 T-14上战场证明自己，结果等来的却是一次次缺席。作为俄罗斯宣扬的陆战之王，当几十年前的 T-62、T-72在战争泥潭里拼老命时，这款超级武器却神秘消失了，一点消息都没有。即使有消息称 T-14抵达前线，也只是打开拍照，没有战斗迹象。火力军很好奇 T-14到底在干嘛？他是在憋大招，还是压根儿就是个样子货？要搞清楚 T-14为什么不敢上战场，我们得先看看在俄罗斯的 PPT 里，这到底是一辆什么样的坦克。坦白说，如果只看纸面数据和设计理念， T-14阿玛塔确实有着让人眼前一亮的资本，甚至可以说它在设计思路上确实跨出了传统坦克从未敢迈出的一步。它最大的噱头就是那个号称无人炮塔的设计，这可是全球首创。在 T-14之前，不管是美国的 M1A2、德国的豹2，炮塔里那都是要坐人的，但 T-14不一样，他把所有的成员，包含车长、炮手、驾驶员，通通塞进了车体前方的一个全封闭的重型装甲防护舱里。俄罗斯人的算盘打得很精，他们认为这样一来，即便炮塔被击穿，弹药殉爆，成员也能在固若金汤的装甲胶囊里幸存下来。这对于一向不把人命当回事的俄式坦克设计来说，简直就是破天荒的人性化改变。除了这个， T-14还宣传装备了阿富汗时主动防御系统，号称能拦截反坦克导弹，甚至平邮穿甲弹。它装备的 2A82 EM 型125毫米滑膛炮，据说火力比欧美的120毫米炮强了一大截，甚至预留了安装152毫米巨炮的空间，俨然一副一炮遮天的架势。在俄罗斯官方的定位里，这不仅仅是一辆坦克，这是陆战规则的颠覆者，是能够单挑北约整个装甲集群的战神。在俄乌战争爆发前，俄罗斯媒体可是把牛皮吹上了天，声称要采购2300辆 T-14，组成钢铁洪流，随时准备淹没欧洲。但是理想很丰满，现实却骨感。当我们把目光从 PPT 里转回到乌拉尔车辆厂的流水线上时，看到的却是一幅截然不同的景象。那个量产计划就像是一张永远兑现不了的空头支票，从最初喊出的2300辆缩水到100辆，再到现在，外界甚至怀疑能开动的 T-14到底有没有几十辆都是个问题。我们从一个侧面就能看出端倪。在乌俄战争爆发后，前线急需坦克补充，俄罗斯国防部长高官多次视察了著名的乌拉尔车辆厂。在国防部发布的宣传视频和照片里，我们看到了工人们在加班加点，但他们手里忙活的是什么呢？是在翻新老旧的 T-72，是在生产技术相对成熟的 T-90M， 是在给那些几十年前的老家伙贴反应装甲。而那款传说中的 T-14呢？在镜头的角落里，他们被盖上了厚厚的篷布，静静地躺在车间的阴影里，像是一堆被遗弃的废铁，似乎已经完全停止了制造。这一幕充满了黑色讽刺的意味。当国家处于战争状态，当军队急需先进武器的时候，最先进的生产线却在造老坦克。为什么俄罗斯宁愿让老掉牙的 T-62去送死，也不敢把 T-14送上乌俄战场？对于这个问题，有人说因为太贵，舍不得，这确实是原因之一，但绝不是全部。火力军认为，俄军之所以把 T-14像宝贝一样藏着掖着，不是怕它太强吓坏了北约，而是怕它太弱。一旦露馅，就连最后一点大国的底裤都保不住了。我们深挖一下，这背后可能有4大原因。第一个重要原因就是数量稀少，技术极度不成熟。咱们前面说了， T-14的产量是个谜，但可以肯定的是数量少得可怜。对于一条绵延上千公里的战线，投入几十辆坦克，哪怕它是擎天柱也改变不了战局。但这还不是最要命的，最要命的是它的技术根本就没有走完磨合期。大家还记得2015年5月的那个名场面吗？那是 T-14的全球首秀。在那年的胜利日阅兵彩排中，一辆崭新的 T-14大摇大摆地开进红场，突然它直接趴卧在原地，发动机还在冒烟，履带却纹丝不动。最后军方用一辆救援车才把它拖走。这不仅仅是一个笑话，它暴露了 T-14动力系统的致命缺陷。它采用的那台 X 型布局的 A853A 柴油发动机，虽然账面数据好看，号称1500马力，但散热极差，故障率极高，在阅兵这种平整路面上都能趴窝。你指望它在乌克兰那种翻江的黑土地里，在炮火连天的环境下可靠运行，那简直是痴人说梦。其次，后勤维修保障也是个大问题。现代战争打的就是后勤。T-72、T-90之所以能成为主力，是因为它们结构简单，皮实耐造，坏了随便找个修车铺，几个拿着扳手动员兵就能修。但 T-14不一样，它是全数字化、全自动化的产物。无人炮塔里面塞满了复杂的自动装弹机、传感器和火控电路。一旦在战场上出现故障，比如自动装弹机卡壳或者火控系统死机，
车里的成员根本没法修，因为炮塔是全封闭的，他们甚至连故障点都摸不到。要想修这玩意儿，你需要专门的电子检测设备，受过高等教育的专业工程师以及无尘的维修车间。但在俄乌战场上，在满是泥泞和弹坑的战壕边，哪里有这种条件？一旦 T-14在进攻途中坏了，它就只能被坦克救援车拉走，成为俄军的累赘，这会消耗俄军的后勤力量。更关键的是，如果 T-14不幸被缴获，很可能发生技术外泄，这恐怕是俄军高层最担心的一点。大家看看之前的教训，俄罗斯目前最能打的 T-90M 突破坦克，刚上战场没多久就被乌军缴获了完整的10车。这辆代表俄军现役最高水平的坦克，并没有被送进博物馆，而是被迅速打包发往了美国。现在它正静静地躺在美国的路易斯安那州或者阿伯丁试验场，被美国的军工专家们拆成了零件，一点一点地研究它的装甲配方、火控逻辑和通讯技术。T-90M 被扒光了，俄罗斯虽然心疼，但还扛得住，毕竟那是基于 T-72的老底子改的。但 T-14不一样，这是俄罗斯唯一的第4代平台。如果 T-14被乌军缴获，哪怕只是残骸，被送往美国或者德国，那么俄罗斯苦心经营了几十年的装甲秘密技术，比如阿富汗时主动防御系统的频率，比如新型装甲的复合结构，甚至无人炮塔的控制代码，就会全部暴露在北约的显微镜下。这就相当于你还没出牌就直接明牌了，以后这仗还怎么打？为了几辆坦克的战术优势，冒着整个技术体系崩盘的风险，这个险普京冒不起。最后一个死穴就是外部制裁，这也是最现实的一个原因。虽然 T-14是俄罗斯自产，但它的肚子里装满了欧美的零部件。在2014年之前，俄罗斯的坦克火控系统，尤其是热成像仪，大量依赖法国泰雷兹等公司的产品。T-14上面的火控计算机、芯片、传感器很多都是进口货。但是随着美欧制裁的层层加码，这些关键的精密零件的进口渠道被彻底切断了。俄罗斯国内的电子工业基础，大家懂的都懂，那是出了名的拉胯。没有了欧美的芯片和传感器， T-14的火控系统就是瞎子，主动防御系统那就是摆设。虽然俄罗斯声称在搞国产替代，但那是个漫长的过程，远水解不了近渴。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视频里看到 T-14的生产线上盖着篷布，不是不想造，是真没零件造了。以上这些问题，俄罗斯国防部自己也知道，他们明白这个昂贵又不可靠的 T-14根本不符合目前战争的紧迫需求。如果将这种武器投入到俄乌战争，结果是克宫无法接受的。当然，我们不妨做一个大胆的推演，假设俄军真的孤注一掷，为了面子或者为了某种宣传目的，强行把 T-14派上了乌俄战场，会发生什么？首先 T-14很可能被重点照顾，瞬间集火。在战场上，没有什么比一辆顶尖坦克更吸引仇恨了。一旦 T-14出现在前线，乌克兰的无人机操作员、反坦克导弹小组，甚至后方的海马斯火箭炮，都会把它列为最优先级的猎杀目标。T-14虽然吹得神乎其神，但它的顶部装甲依然是薄弱环节。面对现在漫天飞的 FPV 自杀式无人机，面对具备攻顶能力的标枪反坦克导弹，它那个无人炮塔就是个巨大的靶子。一旦 T-14被几百美元的无人机炸毁，那个画面被传到网上，世界最强坦克变成燃烧的废铁，俄罗斯就在国际舞台上大丢脸面。第二种情况就是会变成高级俘虏。如果 T-14因为机械故障趴窝了，或者陷在泥坑里出不来了，鉴于它那糟糕的可靠性，这几乎是必然发生的，那么它将面临比被击毁更惨的命运，被缴获。想象一下，乌克兰特种部队或者传说中的机械化旅，把一辆完整的 T-14投回基辅，在独立广场上公开展览，让全世界的游客打卡拍照，甚至让欧美武官钻进去随便看，把这画面放在克里姆林宫，估计普京要被气得3天吃不下饭。第三种情况就是沦为摆拍道具，这是最有可能出现的情况，也是俄军目前偶尔在做的事，那就是把 T-14拿到距离前线几十公里的安全地带，找片树林藏起来，然后对着空气开2炮，拍几段高大上的宣传视频，证明我们来了。他不敢去突击，不敢去巷战，甚至不敢进入乌军炮火的射程范围，仅仅是去前线逛一圈镀个金，然后赶紧运回后方保养。这一点其实俄罗斯自己已经给出了答案。2023年9月，俄罗斯塔斯社罕见的披露，俄军曾在一次直接突击行动中试用过 T-14，并将其描述为首次实战应用。但报道的最后一句却说，相关测试完成后，车辆很快撤离前线。这种政治作秀式的用法，除了浪费宝贵的后勤资源，对战局没有任何实质性的帮助。故事讲到这里， T-14的命运其实已经很清晰了。它设计理念超前，充满了大国的傲气，但它的难产和隐身却无情地暴露了俄罗斯在工业整合能力上的全面衰退。T-14不敢上战场，这不仅仅是一款武器的失败，它折射出的是整个俄罗斯常规军事力量的尴尬。从某种意义上说， T-14已经不再是一款武器了，只是一个用来维系世界第2军事强国面子工程。而乌军在用实打实的战绩告诉全世界，
在这个时代，决定战争胜负的是可靠的后勤、先进的信息化体系以及保家卫国的决心。荣耀属于乌克兰，因为正是他们用血肉之躯戳破了那个曾经不可一世的钢铁神话。最后，火力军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有一天北约最先进的豹2 A7 或者美国的 M12SCP-V3 真的正面撞上了 T14，抛开数量优势，单挑对决，你觉得谁的炮塔会被先翻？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我是火力军，咱们下期不见不散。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